有没有一款打得快、效率高的泵车？今天它来了，9核重工52米泵车。6节臂加2Z 折叠，灵活多变。每小时165方超大泵送量，效率直接拉满。先进臂架技术，抗疲劳优化，使用寿命更长。臂架无级变速，灵活高效，布料无死角。工地 C 位非它莫属。